夏天最爽的一刻是按下空调开关，但有些看不见的灰尘和霉菌也可能跟着凉风一起出来。高温天来了，你是不是也想立刻打开空调，享受凉风？等等，闲置几个月的空调，滤网和散热片上可能已经藏满灰尘、细菌、霉菌，甚至可能致命军团菌。家中的清洗大作战如何科学操作？创作者快加入讨论，解析健康隐患，分享清洁攻略或探讨高温季如何健康避暑。听完这期，你会知道高温天开空调前为什么要先清洁，以及哪些小习惯能让清凉更安全。如果你喜欢把生活提醒听得具体、好执行，欢迎关注半熟人生，我们一起把日子过得更稳一点。它表面是在聊高温天启用空调，务必先做这件事，其实也在提醒我们，成年人真正要练的是在热闹里看清规则、代价和自己的真实需求。这期内容只做生活方式参考，不能替代医生诊断。涉及疾病、过敏、营养治疗或特殊人群饮食，请以专业医生建议为准。这里是半熟人生，我是半熟观察员。今天我们借喜马拉雅热度话题高温天启用空调务必先做这件事儿，拆开它背后真正影响生活的那几件事。先把这条热榜话题放慢一点。今天这期的关键词是生活安全，它不是一句标签，而是一种成年人很实用的能力。在争议里看规则，在关系里看责任，在消费里看风险，在健康话题里看证据。很多热点之所以能冲上来，是因为它戳中了某种共同情绪，愤怒、焦虑、好奇、恐惧、想占便宜、怕落后，这些情绪都真实。但半熟人生更想做的是把情绪往后放半步，看看它背后的结构。第一层，我们看今年首开空调前，你是否想到这一问题：闲置了整个冬季的空调，内部到底有多脏？你知道吗？研究表明，88%的家用空调散热片上细菌总数超标，甚至超出标准约40倍。听起来是不是很可怕？在高温天正式启用空调前，我们真的需要注意它的清洁问题。这不仅关乎空调的运行效率，更直接影响到我们的健康。这一层真正值得拆的，不只是事件本身，而是它把一个常被忽略的问题推到了台前。很多时候，事情看起来是偶发的，背后却藏着长期积累的规则漏洞、信任裂缝、健康误区或消费焦虑。成年人最该练的，不是第一时间表态，而是先问：事实够完整吗？谁在承担代价？如果换成我能不能接受这个后果？第二层，我们看什么是军团菌，它为什么会藏身空调？你听过军团菌吗？这种隐藏在空调散热片和冷却水系统中的细菌，有可能通过空调风吹进我们的呼吸道，引发肺炎等严重健康问题。特别是中老年人、免疫力低下的人群，更是军团菌的高危感染对象。为什么军团菌这么可怕？如何有效预防？我们一起来聊聊。这一层真正值得拆的，不只是事件本身，而是它把一个常被忽略的问题推到了台前。很多时候，事情看起来是偶发的，背后却藏着长期积累的规则漏洞、信任裂缝、健康误区或消费焦虑。成年人最该练的，不是第一时间表态，而是先问：事实够完整吗？谁在承担代价？如果换成我能不能接受这个后果？第三层，我们看空调长时间不清洗还会带来哪些风险？除了军团菌，长时间未清洗的空调还可能引发多种健康问题，比如皮肤疾病、过敏性呼吸道疾病等。你是否有过夏季常开空调却感到皮肤瘙痒、喉咙疼痛的经历？这些症状的背后，其实可能和空调内部堆积的细菌、尘螨密切相关。这一层真正值得拆的，不只是事件本身，而是它把一个常被忽略的问题推到了台前。很多时候，事情看起来是偶发的，背后却藏着长期积累的规则漏洞、信任裂缝、健康误区或消费焦虑。成年人最该练的，不是第一时间表态，而是先问：事实够完整吗？谁在承担代价？如果换成我能不能接受这个后果？把它放回普通人的生活里，我们可以带走5个提醒。第一，情绪可以理解，但规则不能假装不存在。赛场表达、婚姻纠纷、电影票务、家庭健康、饮食观念都有情绪，也都有边界。没有边界的表达，最后很容易伤到别人，也伤到自己。第二，越是听起来能带来安全感的东西，越要看清成本。黄金、空调、主食、亲密关系、社会身份，都可能给人一种我终于稳了的感觉。但真正的安全感不是跟风，而是知道自己为什么这么选。
第三，别把复杂问题交给简单标签，非亲生、偷票房、碳水脸、官方储备、空调病，这些词都很抓人。但标签越抓人，越需要慢下来。很多争议里，最重要的细节都不在标题里。第四，做一个小动作，比转发100句观点更有用。看电影时确认票据，开空调前清洗滤网，饮食上别盲目戒主食。遇到家庭法律问题，找专业意见。面对财经热点，先看风险承受能力。第五，允许自己不马上下结论。成年人最珍贵的清醒，不是永远站得最快，而是知道什么时候应该多等一条信息，多问一个专业人士，多给自己一点冷静时间。所谓半熟人生，就是我们已经知道世界并不简单，却还愿意把生活过得更有判断力。我们不必把每个热点都变成答案，但可以让每个热点提醒自己，我有没有看见规则，有没有尊重边界，有没有被焦虑带着走。今天这期可以记住一句话，真正成熟的判断不是没有情绪，而是不让情绪替你签下后果。下一次再遇到类似话题，先别急着转发，问3个问题：事实完整吗？代价在哪里？我能做哪一个具体动作？能问出这3个问题，热点就不只是热闹，而会变成你的生活判断力。最后留一个很短的互动，今天的投票卡片题目是空调洗了，选项是 A 已清洗， B 准备洗， C 没注意 ，D 找师傅。也欢迎你在评论区说说你怎么看高温天启用空调，务必先做这件事这条话题。它提醒你的是规则边界、信任关系、消费风险还是健康习惯。如果这期节目对你有启发，欢迎关注半熟人生，也可以把它转给一个正在被热点和焦虑推着走的人。这里是半熟人生，我是半熟观察员，愿我们都能在热闹里保持清醒，在具体的小事里练出更稳的生活能力。我们下期再见。